all around my room. My world's so bright, it's hard to breathe, but that's alright. Hush. 波音737客机在美国夏威夷上空飞行，突然间飞机出现爆炸声响，紧接着飞机前排上半部外壳完全消失，机头与机身随时有解体的风险，乘客因为爆炸性减压，随时有昏厥的危险。如果没有安全带的保护，随时可能被强风吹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想飞的鸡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在观看影片前，请帮我按赞加订阅我的频道，感谢你。300, 200, 100 above. 这一集为大家带来阿罗哈航空243号班机事故。1988年4月28日，一架编号为 N73711 的波音737客机，在当地时间13点25分从夏威夷希洛国际机场起飞，预计35分钟后抵达夏威夷本岛檀香山机场。飞机上载有89名乘客及6名机组员。机长罗伯特已经驾驶这架飞机长达11年，副机长马德琳是位女机师，经验也尤其丰富，也有着9年的飞行经验。大约在下午13点48分，当飞机爬升至巡航高度24000英尺时，机体前端左边一块天花板发生爆裂，机舱瞬间失压，导致驾驶室后方一直到襟叶附近的一大块天花板撕裂而脱离机体。副机师马德琳的头部因为施压而被向后撤，随后他看见机舱及驾驶舱的上半部机壳好像已经与机体分离。机长罗伯特向后望，发现原本应该是头等舱天花板的部分，却可以看见天空。在发生爆炸性减压的同时，乘务长兰辛站在飞机的第5排的座位上，也就是施压一开始之处。此时他正在回收客人的杯子，由于他没有系安全带，因此被强烈的气流吸出机体，尸体至今没有寻获。空服员米歇尔当时站在第15排与16排之间，事发当时，他被猛烈地抛向地板，之后他爬起来走到机舱前排位置，协助安抚受惊的乘客。另一位空服员真佐藤田富当时站在机舱前排的位置，遭脱落了残骸及重而受伤，并同样被抛到地板上。他在其他乘客的紧握之下保住了性命。驾驶室也因为风声太大，导致2位驾驶都听不见彼此的声音。由于飞机所在的高度并不能让乘客自主呼吸，而且氧气管线也因为头等舱舱顶的脱落而失效，飞机此时需要立刻下降高度，因此副机长立刻联络卡夫鲁伊机场，并要求紧急降落。机长手动操纵飞机开始紧急下降，每分钟下降率1200公尺。卡夫鲁伊机场，美国夏威夷州茂宜岛的主要机场，位于2座火山之间，拥有2条跑道，其中最长的一条达2133公尺，足够容纳一架波音737飞机降落。机场方面在收到紧急降落的通知后，已开始执行消防车及救护车的部署。在爆炸4分钟后，也就是下午的13点52分，飞机系统突然解除自动驾驶，这代表飞机的某些重要系统失效，飞机无法依靠电脑自动飞行。而且在起落架放下时，前起落架灯泡不亮。所幸后来在驾驶员的不断尝试之下，地面工作人员终于看到前起落架顺利放出。由于飞机的气动形态受到破坏，飞机飞行的姿态极为不稳定，因此驾驶员决定在襟叶紧放15度的形态下降落，触地后再将襟翼全放，起到减速的效果。最后，飞机终于在当地时间下午13点58分安全降落在卡夫鲁伊机场02跑道。10, 9. 此次事件，65名乘客轻伤，8名乘客重伤，客机机体严重损毁。奇迹的是，此次事件只有1人死亡，其余乘客全部生还。美国国家安全运输委员会调查发现，最根本原因在于粘合铝片的粘合剂失去效用，而且这个问题早在飞机制造的时候已经出现。粘合剂失去效用，水分就能够进入机体空隙，继而开始发生氧化。随着氧化的部分体积不断变大，2片金属被迫分离，使得该处的铆钉承受额外的压力。机龄也是造成此次事故的关键因素。当时这架客机已经使用了19年，总飞行次数为89090次，已经超过飞机设计时所预测的75000次的飞行。
最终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次飞行。在这架超高龄737客机第89090次的飞行时，铆钉已达金属疲劳的临界值，裂纹已经肉眼可见。登机时被一位乘客发现，最终断裂而发生爆炸性减压。在爆炸性减压的当下，由于乘务长蓝星被气流扯进破洞，因此导致裂纹扩大，以至于头等舱上半部即可完全消失。美国众议院在1988年通过飞行安全研究法案，这个法案提供了更严谨的研究，来断定将来空难发生的可能原因，来避免类似事件的重演。当时，美国所有航空公司都决定淘汰老旧的客机，并规定飞机在特定机龄必须接受额外的维修检定，以防事件重演。事件中的2名机师后续继续在航空公司工作。当时的机长在2005年8月退休，而副机长在随后升任机长，并在阿罗哈航空工作直到2008年结业为止。如果你觉得我影片拍得不错，请帮我按赞一下，如果能够订阅就更好了，感谢你。